农业无水是唔得，喺台湾农业发展的过程，储水工厂特别系以为大奖一张业白，农民都唔是全意思田工业乐意嘅。唔过唔系打造蔬菜如大奖嘅得到，地下水除啊太过多，还可能会使之多提前落下去。中部云嘉南地区都有安尼嘅问题，还贵厉害哟。台南台湾嘅屏东平原，现正送咗高平海嘅茶花河爱寮海暗流水过足，储水对地层的影响过细，故所大江业匹配发达，尤其万丹兼竹田嘅竹林村，系全屏东千多年来做大江业嘅总头。接下来嘅报道，向下来了解大江一张业白，韩国人嘅人生哲学。其已經打定下去，這個將熱出來奶水流出去，和南台灣按吸收下注石頭，農民都很多了動作，大家人也是這是做唔得，也都有關係，只有台灣經驗，還有對體質了解，托足田也打白，達到替代下340廠安全，就會有效穩定的供水用水。現在我們在打這個水井，是在打這個駐留水井，駐留水的井，因為我們這邊的地方都是會駐留水，我們是利用駐留水來灌溉，尤其這個駐留水種紅豆種起來，這個紅豆的品質非常的好。萬丹的東邊東半部呢，有地下伏流水源相當的豐沛，蘊藏了好幾億噸的地下水，所以呢，只要呢鑿井呢120米，那個地下水自然就會湧現，形成地下水源的伏流井，提供呢乾淨的水源。中心部大江大江革命50年，喺萬丹大江一等站的日，民國47年，高雄市省政府成立地下水工廠出過後，開始有計劃嘅大範圍提起大江。對於民國50年代起始到70年代，每台灣大江業前發達的時節，加把高雄市統計局冇聽錯特殊，去大江創下個上限。不過佢做一步又過後又想，係講他家都有獎嘅，佢做冇生意好做嘅啊，故所要去農會上班。不過高雄市農會職員嘅業績冇多，要決定繼續大江多見。這一口井做下去，已經有幾百人都不必再做了，可能這個工作不會很固定。後來就去上班了，那個在上班的時候，我覺得說，上班也沒有什麼錢啊，剛到農會去，差不多800元，一個月800元。後擺先有人講，四田也希望我先業以後好漲，中心部下後漲地，原來水漲用得到幾久嘅，沒有限頭。係講水量變細，也係隨着改變嘅時節，可能8到10年又重新打過。一直到一下，屏東平陽嘅農業發展，輕重要水源，還係意思足足嘅地下水，單單農田灌溉，冇做屋卡用水，都會大江儲水。那人種田。你不會自然會出泉水啦，哈，所以變講，我哋港中按太面積排水橋冇水好飲嚟嘅港中嘅，變講都大江，所以屏東平原青島大江，幾乎家家戶戶農田都用江，大部分都江來做嘢灌溉，所以大江喺屏東平原個先盛哈。早期呢開墾的時候，因為水利設施不足，所以呢先民都是以挖井或鑿井呢。來灌溉，但是呢，在鑿井的過程呢，必須要有這些呢人力，所以呢，我們本鄉的竹林村呢，從事呢鑿井工作的人很多，形成呢很有系統的鑿井文化。萬丹鄉嘅竹林村同竹田鄉兩隔壁嘅，對老地圖來看，萬丹頭擺按做藍莊，也特別係客家老主公來到屏東平陽6類地區，遷做開放嘅點。鄭成功時代呢，所帶過來的民業部隊，後來呢，反清復明的工作停頓以後呢，由軍師陳永華呢，把它分成6隊，沿着羅漢門，就現在內門鄉呢，沿着高屏溪左岸呢，開墾，到了萬丹臨近呢，因為渡河比較窄，就渡過河來落腳在萬丹，
然后往东呢去开垦，形成6队6堆。6堆屏东平野合面哈，以对东港系上来，上来看到也只内部族田也块面积安泰，所以开始都听就落地啦哈，都落地开始就耕种。耕种的时节一定要用水嘛哈，那台北河坝水量过大，所以我哋要对河坝饮水，像罗比啦、新庄村啦哈，要拢对河坝饮水。台北河坝水长长冲冲，农民唔是大将来用，不过喺讲虽然唔拉时节，有种将350创嘅潜水艇，让农业发展主动力嘅。旧义哈，有个人叫义前村啦哈，义前村哈，好老发讲用脚哈，太啦哈，伊如果出潜水啦哈，台北天也是真丰富，所以凊彩话一两米啊哈，都有水的啦哈。过后尾面虽然因无时间，别人讲人台北讲吼，用个混凝土块吼，一块一块吼，安尼挖个吼，来挖出来。个混凝土块一块一块的ram落来，差不多5、6米、7、8米，咱有呛水。机器啊吼，也做个旧的啦，天然的，同一个无人机有铁线索，60人冲，70冲的索嘅，各蔬菜要打50人冲，都600做，你要打60、70冲嘅索嘅都唔600做，几台差唔多3冲3個啦。一下现代跳水工厂用大浆機做的本做一般講天然的統一部分，幾台鐵線索同大漿用做呢，也係日本所謂對日本傳入來技術。清朝同明清時代，台灣係用垃圾茶同竹沙的一個簡單的假火頭來熱千家。在供水的这个历史上呢，先民呢起先呢是用人工用这个水桶呢掏水。然后慢慢呢，形成了用脚踏的水车，慢慢呢又形成呢，用这个自然的流水呢，用那个自然流水上下的这个落差来灌溉，慢慢的变成一种挖井的工程。再后来呢，用这个柴油引擎来抽水，慢慢的形成现在的马达。以前用竹嘅啦，垃圾油嘅啦，佢安尼竹咩嚟做嘅。差唔多12幾年、12年啦，落去用人工做嘅啦。講明下喺未來，日本人來嘅時節，糖廠開始打仗，糖廠嘅打仗嘅功夫有嘅，我哋民眾我哋打仗師傅都開始對糖廠咁樣學打仗，所以打仗小打仗嘅時節，農民都開始嚟打仗用。他打仗嘅過程應該是按講，以前打井。这个比较少人在打井，尤其一口井以前的机械没有这么发达，这个重量没有像这样一口井2、3天就可以凿好。以前一口井，差不多几十天、10几天才做好一口井。四電大漿機跟大電下機，佢係從新埔天野來嘅阿子份第3胎大漿人，今年長33歲。我對嗰種畢業就開始食阿爸嘅嘢嘅，同上一胎似無共樣係，佢從細就好教水，咩無奈行頭路為搶佢安樣，因奈去潛水，行過爺爺啦，就會有水走出來。開始做是覺得興趣啊，覺得好玩，因為覺得這樣挖一挖。地下水就會從下面跑上來，所以就開始有興趣，結果就去學習，剛好家裡在從事這個事業，剛好就有機會可以去那個接觸。因一代一代泥沙是咩代來教嘅，脫水嘅世界有水就會有沙嘅，韓國看沙子就當得出水質嘅好壞，係講沙嘅油出水量就細，沙嘅粗出水量就又大又夾。一般來講，大漿水工廠同屋卡用係田球用嘅沖點沒冇共樣，剛開用水水量而大，屋卡用水水質而好。這個沙的判斷，第一，如果是黑沙，它的水質比較不好；如果是紅沙的話，那個水質比較好。我們是判斷這個沙，來判斷這個水質
各蔬菜无中央，又深又浅啦，有2英尺的，有3英尺的，有2英尺半的，有4英尺的，各位无中央平层啦，反正呀绿卡都打河水，绿卡方嘅也要打河水啦，唔好打到黃黃嘅水，黃沙，唔係烏沙咩，都應該上烏黃黃。大江用地下水唔係完全冇問題嘅，佢雲江南地區地下水處到當洋蔥，尤其到雲林縣做水利署嘅調查，違法嘅水漲超過10萬後，甚至到地層落下去，還威脅到國土嘅安全。和屏東海順地區要適宜為儲太多嘅地下水，甚至到海水倒乾。因為這個嘉東那邊嘅地區，伊抽水，敢若一個所在有水爾，有好嘅水爾，無其他攏是減水嘅所在。其他嘅所在像萬丹這地區，這無需要限制。伊這個水源非常之豐富，所以我建議政府呢，伊對限制這水嘅這控制，我感覺是唔對嘅，這會影響到農業。農民講大江路個自然啊，那是神槍咯。佢如啊，即家東西啊，即家天橋大江，其實咧唔錯吼，因為水資源係大家共有嘅吼，啊唔係處也大家共有嘅東西，當然對政府神槍啦吼。所以人家咩講，因地嘅同農民講吼，唔驚大江。神槍，喺冇神槍鬧到發萬億元嗬。大江行業都有其生存嘅要領，面對水大世界，大江業唔是太多理論，設計經驗累積行家重要，做無10年、20年，還端正唔好替代下水流嘅方向。比如講，一到天下水，超上式來端，應該會不上來。唔錯，有可能佢會是落大空氣，自家會流走，呢時節應該用做呢。大部分都是遇到那個。做到地層會自己把水流走，然後我們就要想辦法把它止住，我們就用木頭屑把它倒進去，它自己吸收，它會粘在那個壁膜那裡，就不會水就不會流出去了。把山洪打到太沙吼，太沙把打到大唔行啊，因為打到1寸3寸嘅呢，也多會流啦，把大唔行，我細扛嘅呀。晒味都錯嘅啦，佢哋差唔多停工前那個無損失都唔會賺錢啦，差唔多停工前啦，啲賭博都係過嘅啦。頭擺大江前味所做得講係賭錯法，賭錯嘅就賺得多錢。有時節一陣嘢賭大幾好獎，以往年成翻無成無利。不過一下買個賭貴，意思大江村太前嘅時開冇誒。本單竹林村意思大江60年，沒見實。物價什麼都漲了，油以前1桶200、250就加滿了，現在500塊還加不滿了，1桶柴油這樣。啊，塑膠管現在也是一直在起伏啊，什麼東西都會漲。為了保留竹林村的大江技術同文化，中心部除了請後生人多進來接，而將大江經驗傳下去。那我還申請一沓公家地，計劃開一座大江文化公園。這個算做一個公園我自較早農井古色對古井開始來，一直演變到即馬現在的這個機械化的這個場景安尼。我們現在呢，計劃呢，在竹林村的這個村里集會所旁邊呢，把從以前呢這些傳統的鑿井的這些一代一代的這些鑿井的技術呢，有系統把它整理下來，在那邊呈現。大山兒終身流江大河誒，對大江人來講，打到唔算作用頭腦，迄個唔係邊橋，還係背面嘅打，電到上到嘅轉呢，一定要落水攻擊，天初冰點下，無做穩味嘅大哥，同人生咩強用嘅道理，大江人同大江高層設計學到嘅係好好用攻擊，用頭腦，講愛硬撐，讓一啲好邊橋嘅哲學。